欢迎收看今天的创意多脑盒。在我们的人生当中呢，你会接触到很多的动物或是植物吧，哈。但是呢，在接触的过程当中，能不能引发你的想象力，甚至变成作品，或者是借由一些交流，让好的相关的植物的讯息能够带到你的身边，甚至生活当中。今天我们有一位来自花芽工作室的赖老板，他就是这样子的一个创作人跟老板啊。欢迎赖翠涵，对不对？对，你好，肖哥你好，老板好。对，我们先简单解释一下你的背景好了。其实你是学跟植物有关系的。对，我一直念的都是跟植物相关的东西，从大学一直到博士班，是，其实都是跟植物相关，只是一直慢慢转往了人的这个部分。是，这个很有趣哦，就是植物本来就存在我们的世界上，对。但是呢，怎么样把它更深入的研究呢？就是念书。可是为什么你会对这些东西这么有兴趣？我想多数的人哈，这个在选择志向的时候，植物这一块可能会放得比较后面。为什么您这么有 feel？对，没错。其实我从小，可能是因为我们从小就是蛮常去野外，我爸妈就常带我们去接触大自然，是。然后我就自然而然就很喜欢这种比较自然啊，然后比较跟动植物有接触的这样子的生活。是。那所以我在选科系的时候，其实我填了很少的志愿，真的啊，锁定就对了。我好不容易才填到11个志愿这样子，然后最后就上了植物系。了解，就是有感觉的不多但是目标真的就是锁定在跟植物有关系的嘛。对，而且不止在台湾念啊，台湾你念的是台大了，已经念到顶了这样子哈。还好。接着又到国外去念。对，我去了英国，然后去了德国。为什么还要继续钻研这个？是有什么东西就是会学不完哦？对，其实这个领域也是可以很广的。当然。那我也是想要到国外去看看，就是人家是怎么做研究，然后人家是怎么样在这个领域里面更深入这样子。对，所以我就后来就去了英国先看一看这样子。然后呢？对，然后英国的话就是念完了硕士，那我这时候念的是跟分类跟生态比较有关系的。后来我又去了德国，其实我这时候做的是做人跟植物的关系。对，只是说我的田野的部分是在台湾。对，我在台湾的原住民部落做研究，但是我的学籍是在德国这样子。哦，太棒了。这个是无论是到了这个天涯海角去学习，最后还是回到自己的故乡，把它融合在一块了。因为那其实还是我们最熟悉的一个场域，这样子。对 ，OK。所以用的这些学到的学问，但是回馈到这个土地，把它做一个结合。包括现在我们看到你的店里面，或者说你的作品里面，其实我们已经很难解释它到底是什么。就它有很多种元素哈。对。比如说原住民的元素是不是其中一块？对，其实里面有一些是原住民的东西，因为我在工作当中，我在研究当中，其实跟原住民朋友有蛮深入的认识。是。然后我觉得他们的文化、他们的生活，其实有很多东西，有很多素材，是值得去运用或是介绍给大家的。是。对。那么除了关怀我们自己土地的家乡的原住民之外，其实赖翠涵这个赖老师呢，他自己也非常的关心一些公平的贸易，或者说是这个世界村的议题哈，这个部分是因为在国外念书得到的启发吗？对，一方面其实是因为在欧洲念书，然后其实那个时候接触到公平贸易，那时候其实台湾比较少人在谈这块。对对对。那时候我就开始对这个议题产生了一些兴趣。那之后就是觉得说，台湾的原住民的部落的发展其实可以跟公平贸易做一个结合。是。对，所以我就觉得，这个东西是很可以做的。这个观念哈，没错。对，因为真的到这两年，我们开始会发现市面上有一些店家他卖的东西都是来自世界各地，但是用公平贸易的方式来进口的。那么，但是还是很多人不知道，也有的时候我也要跟我的朋友解释半天。那您可不可以跟我们因为您学的比较多哈，就是公平贸易到底是建立在什么样的一个基础上在做的贸易的事情？这个其实是，当然这个观念是源于西方嘛。Okay, 它因为殖民的背景的关系，所以他们发展出公平贸易这样的概念。但是我自己再把它重新理解的
的话，其实它是一种对于生产者一个友善的方式，就是要给他们合理的报酬，对，然后让他们在一个安全健康的工作环境下生产东西或者制作出一些商品这样子。然后另外很重要的是，他们在制作的过程是对土地对环境友善的，所以常常我们可以看到公平贸易的东西它也有有机的认证。所以对，这个就是说我自己把它非常的简化，就是把它讲成对生产者对消费者对环境都是一个很友善的一种方式。是，对，太棒了啊，就是各方面都很公平，对地球也公平，对啊，对于这个生产者也公平。那我们在消费的时候呢，你会这个真的是让这一些生产的朋友，不论是世界各地哪一个角落，他们都可以得到应得的报酬，没有被剥削，太棒了哈。所以现在我们看到啊，这个赖老师他做了很多事情，那其中一个当然就是创作了哈。对，比如说桌上这个羊毛毡也是植物。它其实是羊毛，因为其实公平贸易有很多东西。我说你做的形体还是植物，对，你还是做了一朵花。对，请给我们介绍。对，它其实就是完全是纯羊毛，然后去做。有两种方式，一种是用针，特殊的针去把它，像前面有一些是用特殊的针去戳，对，戳它。那这种的话就是用肥皂水去洗它，让它沾化。对，那其实对我的创作素材还是很多都是来自于自然的，包括动物，包括植物，是这样子。了解，所以那个是帽子吗？对，那里有帽子，有围巾。OK, 还有一些生活，那是真的可以用的吗？那些都是，其实羊毛毡也是一个很生活化的东西，它可以做帽子、围巾、鞋子、衣服都可以这样。OK, 我们刚刚讲了半天，赖老师是学的是植物嘛？对，什么时候开始突然间做羊毛毡啊？这手工艺啊，其实我一直都喜欢各种手作，那我比较喜欢天然素材的东西，是。那羊毛也是一个完全天然的纤维，对，只是说它可能会有一些染色，包括也许是植物，也许是其他的方式去染色这样子。了解。对，栩栩如生的，你看这些动物也好，小拖鞋也好啊，或者说是这些植物啊、还有就是这个帽子等等实用的单品也好，都是老师这个戳出来的，或者说是这个组合而成的。包括您的胸花也是吗？对，这个其实是我送给我妈妈的生日礼物。那你怎么又拿回来？我跟她借的，我昨天跟她为了上节目，又把它要回来是吧？对，没错。OK, 脖子的这个感觉很有原住民的饰品。它是果子吗？你的脖子上面这个，这个是南美洲的啊。对，我去南美洲的时候带回来，中间这个呢，它就是果实。对，然后旁边的话是他们的编织，都是手做的，是很有那种民族风情的啊。对，又跟大自然的这个果实合体的哈。对，我也很喜欢这样子的风格的东西。是，因为这样子说起来，赖老师其实是一个非常有生命力的人哈。譬如说，在他的人生这个规划里面，他甚至还去了那种印加帝国，那个都是我们在小时候的历史课本才念过的。对，这是在哪里啊？你去干什么？其实这个很有趣是，我自己是想去看看全世界的公平贸易，那包括欧洲的这个消费者他们的这个角色，跟其他第三世界国家的生产者的角色，我都想去了解，是，然后再带回台湾，然后把它看看我们要怎么去实践这样。所以其实主要去南美洲是要去看公平贸易这个部分。我以为你是去看考古的。没有，主要是公平贸易。所以公平贸易这件事情在现在老师自己的工作室是怎么去彰显它呢？工作室的部分，其实我们自己除了我自己的一些创作之外，对，我们也还是会贩售一些朋友或是国内外公平贸易组织是他们做的一些东西。对，因为我觉得这个理念是不管它放在什么样的场合或是什么样的一个地方都是可以去实践的。是，其实上一次我最早碰到老师的时候是在台中哈，那个时候一家店叫光合作用，开在一个很有味道的巷子里面，然后你就会觉得哇，里面的东西真的就是很不一样哈，就是我们讲公平贸易来的商品，对，什么吸管啊，各种的哈，那么你就会发现说，这个台湾有很多角落，有很多很棒的人啊，他们都在做很有意义的事情。同样是开店，老师的店就不一样。再碰到老师的时候，哎，您的店搬家了。
对啊，就是搬到神迹新村。对，其实离光合作用就是一分钟、走路一分钟的距离而已。这么近啊？对，很近。我对台中地理位置比较不熟，我都坐车，我以为 OK。所以这个现在的花芽工作室，可不可以请老师为我们介绍一下？它的跟一般的店也还是不太一样。对，没错。那之前光合作用其实就是公平贸易为主要的理念。对。那现在花芽的话，其实是因为我们参加了一个台中市政府的摘星计划。对，然后它其实是青年创业的一个计划这样子，然后可以在一个老宿舍区里面，然后每一个进驻者他会有一个小空间，是，然后可以做成一个工作室或是一个展售的店面这样子。那花芽儿我希望是放植物比较多在里面，就是植物的元素，包括呢就是我们自己的创作啊，就是植物的这些相关的创作，是，那或是我也会开一些活动跟课程，是，就是让大人小孩都可以去更接触植物，让大家知道说，哎，其实植物它跟我们的生活息息相关。对，了解。所以在这个空间里面呢，也可以去，就是有点像是那种小教室啊，这个概念。对，没错。但是你也可以买到一些老师去找来的公平贸易的商品哈，或者是老师自己的创作哈。那么当然呢，这个在分享的过程里面呢，就最主要接触的还都是跟植物有关系的东西。那光合作用那边呢？光合作用那边目前的话，就是我们还是保留了一个空间，是开设课程活动这些。OK， 好，所以台中的朋友真的很幸福哈。那么今天其实我们节目会分成上下两趴，待会还会有另外一组，也是来自审计青春这个摘星计划的这个参与的朋友在里面，同样是每个人都有不同的想法去开店。那么刚刚老师也提到植物类的创作哈，对，像您这个项链是买来的吗？这个是南美洲的原住民，但是您自己也做一些植物的创作，没错。好，待会我们休息一下，就来介绍这个赖老师非常有巧思的这个巧手所打造之下呈现非常自然的植物的创作品。待会见。我这个地方希望打造的是一种比较生活感，然后比较有家的一个氛围，所以呢基本上它是一个暖色系，然后有点像是一个欧洲的厨房跟餐厅。对，然后其实融入的就是把这个植物啊，然后把一些跟植物相关的东西融入到我们的生活当中这样子。因为其实我本身学的背景是植物，那我一直发现说大家对于植物是非常陌生的。像这个的话，这个是月桃它的果实，那其实我们在这边把使用的素材是它的叶鞘。我们有跟一个台湾组的组织合作，然后他们其实就是把它做成像这样子的篮子，编篮，这其实是台湾族的传统工艺这样子。那另外呢还有一些很有趣的东西，像这个是乌桕，那其实它长得很可爱，所以其实英文把它叫成爆米花树，就是因为它的果实长得很像爆米花这样，但是它是台湾的东西，很多行道树都是这个。然后像这个是松果，是比较迷你的，还有这个是台湾赤杨，这个也很像小松果，但是它其实是对泰雅族很重要的一种植物这样子。所以我就是把一些植物的素材把它变得有趣，把它变得实用，然后把它带到我们这个场域里面来，这样让大家可以认识植物。做一个复合媒材的这个花圈，小花圈这样子，里面呢其实就是结合了我平常在创作的一个羊毛毡，像这个小雪人还有这个球全部都是羊毛毡，那其他的呢都是台湾的植物，都是自己去采集过来的这样子。所以其实我们想做的就是把这些东西放在一些你可以挂在家里的东西啊，或是你可以运用在你平常日常生活的东西，然后增加你生活的一些美感，一些质感这样子。
我们也运用一些台湾在地的一些植物，然后去做一些创作或是一些研发这样子。那这个呢，其实是一群南屯的妈妈，就是台中南屯这边的妈妈，他们呢就是利用这个只有台中吃的这个麻糬哦，它的纤维，然后去用织布机去织出来，然后做成一个像这样束衣的一个东西，然后旁边其实是植物染的，所以这个很特别，只有台中才有的东西。这个我们也是委托这群妈妈他们帮我们织的，是我们做的这个设计，就是在这植物染的口罩里面，然后一个小口袋，然后这小口袋里面呢，我们就放了香草包。这样子的话，就是最近像现在空气那么糟，你就可以带一个你喜欢的味道这样子。那这个香草包是可以拿出来的，对。所以这个其实都是我们希望把在地的东西，这些比较天然素材的东西，可以推广给大家这样子。这个空间呢，虽然很小，其实我们一开始进来的时候有点觉得哦，怎么这么小？但是我们就是就它的小去做一个设计这样子。那希望在这样一个空间传达出，哎，其实我们的生活，不管是你住在一个很小的空间，或是你生活在一个很小的区域，你都可以有生活的美感这样子的东西。所以你可以把植物的美，或是一些生活周遭的美带进来，这是我们想要带给大家的一个想法这样子。欢迎回到创意多瑙河啊！今天我们访问的第一组就是年轻的这个创作者啊。那么摘星计划在台中审计新村开了一个小店的赖老师，到底植物跟你有多接近？你自己种植物吗？我也种植物，我种各种，包括观赏的，然后包括香草植物，包括多肉植物，其实我都想试试看。所以就是，但是其实因为每一种植物它想要的环境不一样，对。所以就是到最后我就发现，哎，我家的院子里它适合比较适合什么样的植物，是对是了解。所以呢，这些植物也成为老师的创作的灵感吗？或者素材吗？对，没有错。对，那我最近比较多的创作其实跟干燥花也比较有关系。是对，我会用干燥花。